甜甜圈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手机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奶酪棒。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佩奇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爆浆软糖。先吃这个草莓爆浆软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世界超人奶酪棒。毛毛虫糖果。佩奇棒棒糖。小袋仔棒棒糖。手机糖果。